他们总说我很幸运，因为大概从来没有亚洲女生能在纽西兰体验这些。一个月与大叔的深山淘金生活，淘金，这个对我以及一般人来说很遥远的事情，我是怎么遇到的呢？其实这是一份打工换宿，只不过非常特别。在淘金之前，首先必须沿着皇后镇喷射快艇最有名的沙特欧瓦河，行驶长达40公里、超美超崎岖的山路。这边超难开，都是大石头，而且很接近河面。最后经过河流上游拥有牛与羊的农场。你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坐上拖车，再次出发。此时的我还不知道前方有些什么，直到我们在河的正中间啊，那个水居然就这样直接给它满上来耶！不过当下其实觉得蛮好玩的啦。终于上岸了。怎么一副惊魂未定又很爽的样子？真的过河啦！但你以为这样就到了？换台车，继续出发。上完这个斜坡就到喽。终于抵达没网路也没讯号的山屋，烧柴兼煮饭的炉子。在大自然正中间的厕所，可以看星空的露天浴缸，深山淘金生活正式开始。第一种传统器具，这天大叔说想来这里试试黄金多不多，于是体验了这种传统的淘金方式，其实就是大概玩票性质而已啦。噔噔噔噔噔，第二种用这台机器去吸河里面大石头。那你在吸大石头的时候呢，河里的黄金也会跟着吸起来，最后因为石头比较轻，会跟着水一起被冲走，黄金沉底就可以收集到黄金啦。千万不要小看那根管子的吸力，手被吸到的时候会直接卡住拔不出来，超痛。最后是我个人最爱的徒手淘金，哇酷。但因为地形的关系，我们必须移动到更上游的山屋。第一个方法总共耗时3小时，2小时山路，1小时水路。等一下你就笑不出来喽。路上有一段都是这种杂草，它的叶子全部都是刺，走一走就会被刺到。但是整条路都超美。准备下切到河谷。我那时候超挫的。OK， 下完变将。My God, oh my God, we go down from river。水路的部分基本上就都很轻松啦。瞬间又来到超高的地方，为什么呢？ Finally， 因为终于到山屋了。哇 ，Cabin， 噔噔噔噔噔，山屋内况，大自然厕所2.0。接下来是来到这里的第二种方法，也是我超级期待的，那就是搭直升机。这可是我人生中的第一次啊！这次我们要去好几天，所以就用直升机来运送物资。当然，人也是要用直升机运送的喽。
哔哔哔哔，启程喽！飞行时间总共六分钟，在上面超兴奋，还要录影记录，觉得时间过超快。到小屋咯，来个旋转降落。拜拜。正式进入第三种淘金方法，要到上游去淘金，水超级超难走，一路上也都超美的哦。所谓的徒手淘金，就是直接带着锤头进入河里，敲敲打打，并用手翻石头来找黄金咯。各位千万不要小看这个动作啊，我站在同一个地方呢，直接被河水给冲走，完全站不住。快看，是黄金哎！而且这里还有颗更大的，不赶快吸起来的话，一下就被石头给盖住咯。赶快把它给吸起来。接下来这个地方可是我亲自找到的黄金窟，当下发现黄金的踪迹，马上呼叫大叔，没想到有这么多黄金啊！接下来是非常非常后期的工作，用磁铁把一些杂质矿物都吸起来，然后再用手把黄金给慢慢挑出来。其他时间我们都在干嘛呢？到山里面去采免费的野果，这种我完全没看过。好吃好吃，噔噔噔噔噔，大丰收。跟着大叔前往他的秘密基地。是不是超壮观的？嘿嘿，之前都被大叔载，没想到也有我自己骑的一天。一手骑一手拿钩破，超危险的啦。第一次实弹打靶，各位不要怀疑，我真的瞄了很久。open， 勾几败，加起来总共打了三发哦。来看看成绩如何。Ready。1, 2, 3. Ian, 1, 2, 3. Good job, because you're all together. That means you're shooting the same place. It's the way you hold the gun and everything. Oh. Yeah, it's all right. Pretty good. Yeah. 看来我蛮有天分的哦。最后是看大叔采蜂蜜，而这天其实也是我待在山上的最后一天。采完蜂蜜后，我们就下山了。我想我真的很幸运，可以在纽西兰体验到这么独特的生活方式，谢谢纽西兰。Oh, he's so stupid. Tell you I call him down. Not believing me. Wow, so funny, so close.